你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Beauty Talk 与秋衣室友约之瘦身 Easy Go 的节目，我是主持人张志斌，在旧金山湾区，也就是 Silicon Valley 西部为您服务。Beauty Talk 这个节目顾名思义呢，就是一切关于让您更美的事物，而最最重要的就是让您变得更美，而且还变得更健康。马上为您介绍我们的专家来宾邱正宏医师。邱医师他是中西医结合的临床医学博士，是美国减肥专科医学会第一位华人医师会员，同时也是第一位在美国的医美专业期刊发表过自体脂肪移植专业论文的医师。他是台湾紧身联合医美诊所的院长，而且出版过很多关于减肥、医美、保健等等相关的书籍，更是两岸的访谈节目的常客。邱医师您好。哎 ，Benny 你好。那我知道今天邱医师还要跟我们再提另外一类的食品呢。那这个食品也是大家其实都听说过，而且也是说富含营养的，就是坚果类的食品，就是我们讲英文讲 nuts 的东西。可是印象中这个坚果类东西好像油脂不是蛮多的嘛？那吃这类东西怎么样才能够越吃越瘦呢？非常好哈，其实坚果类这个东西哈，在我们六大类的营养食，六大类营养的这个来源当中啊，我们把坚果类其实当作是一种油脂的来源，因为坚果类它里面有一些不饱和的脂肪酸，还有一些维他命 E， 基本上是一个非常好的油脂的来源。那么我要给大家说明一个案例哈，在我的减肥门诊当中呢，曾经遇到过一个案例，他就说。很胖的一个妇人，大概六十几岁，那么呢她的肚子很大，那么也相当的肥胖，那我就问她说，那你的饮食状态是怎么样，她就跟我说啊，她一天只有吃三餐，而且呢她觉得她吃的并不多，那而且她也没有什么疾病啊，也没有什么药物的使用，所以基本上来讲不太像是疾病或药物造成的肥胖，那么肯定就是因为代谢或者饮食生活习惯所导致的肥胖。可是照他的描述呢，他的三餐吃的并不多，那为什么会有肥胖的这个现象啊？那么正在我百思不得其解当中呢，他自己把答案讲出来了。他说：“邱医师，如果照你这么说啊，三餐要怎么样控制？那么我都已经控制了，那我想请问你一个问题。”他就问我说：“那坚果类的东西能不能吃啊？”结果一问之下才知道，他在三餐以外的时间呢，他都把坚果当成零嘴来吃。那么这就是说明了一件事情，即便非常好的这个食材或者非常健康的这个食品，如果你大量吃，还是可能导致肥胖。所以坚果类这个东西呢，在医学上的研究发现说，一个人啊，如果他的食物的内容当中坚果的含量比较多，那么他们大量统计是有发现说，这样的人体重是比较轻的。可是不要忘记哦，这个坚果类食材含量比较多，并不是表示他三餐以外把它当零嘴来吃，而是说在他的正餐或者他正常的食物当中，可能他因为吃坚果而少吃了很多比如说高油脂的油炸类的炸薯条炸鸡块啊，或者是说他的米饭面食他适度的减少了，所以他的比例上来讲他坚果类是比较多。那这样子是因为刚刚我提到的替代的原则，利用坚果类的油脂来代替一些不好的一些动物油脂啊，饱和的脂肪酸嘛，对不对？然后呢再加上利用坚果里面的好的蛋白质来代替一些比较其他的蛋白质来源或者米饭面食这些淀粉，那么因为这样的效果替代的原则之下，导致它呢总热量虽然不太改变，但是呢却可以因为坚果的好处导致它呢有效的控制了它的体重。那这样的话当然吃坚果是有帮助减重的效果了，可是大家还是要回到刚刚我讲的，不要以为这个东西好就无止境的大量吃，随时吃，天天吃，每天吃，那当然还是会导致你发胖。那接下来呢，我想就回到我们今天的重要单元爱瘦美问邱医的单元了，我们回答观众朋友网友的问题。那好，如果您有任何的疑问的话，也欢迎留言来询问邱医师。那这位是杨振颖先生呢，他是台湾的一位网友，他18岁，他说他现在身高176，体重88公斤，他运动之后会有点头晕，那他的目标是希望减到67。他说他之前有段时间是83公斤，那个时候就减到67，但是复胖到88以后呢好像就很困难了。然后呢他的问题主要就是刚才其实我觉得好像跟邱医生提到有点关系了。他说如果只吃两餐，例如说早餐吃淀粉类，像是坚果，像是燕麦等等，也是我们先前提到过的东西啊。然后晚餐如果吃熟食的蔬菜，那或者说生菜沙拉配味增汤之类的，这是饮食的部分。
那第二个呢，他说如果他身上的顽固脂肪靠魔术 S 曲线瘦身霜再加上运动会不会瘦掉。那最后一个就是说运动的时候可不可以喝低糖的豆浆或者是姜茶等等。好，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什么瘦身霜能不能让他的脂肪消掉或者体脂率下降。基本上瘦身霜要能够消耗掉你的体脂肪局部的这个脂肪堆积的问题是有困难的除非他能够达到两个要求。第一个就是说它里面有一些真的能够刺激脂肪细胞分解的这些成分，包括什么氨基非林啊，包括咖啡因啊，包括这些我们讲说刺激脂肪分解的这些效果的成分。那第二个前提就是说它这些成分呢必须要能够进到脂肪层那我们知道脂肪是油溶性的，所以基本上来讲呢一定要是脂溶性的东西，同时要油水共溶的效果才能进到脂肪层所以基本上来讲很多产品都达不到这样的效果。所以基本上来讲你可以用，但是呢不必要抱太大的期望，因为基本上还是要靠其他的方法才能够达到真的消掉局部脂肪的效果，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它要靠着运动靠着这样子的一个饮食的控制能够达到它减肥的效果。那我当然就是刚告诉大家说要基本上像我们刚刚讲的这样，就是适度的增加蛋白质，然后呢但是他有提到说那他运动的时候呢是不是可以吃一点豆浆类的东西。那我就要讲了，基本上来讲我们知道运动代表什么呀，要燃烧脂肪。那如果运动要燃烧脂肪，希望它增加燃烧脂肪的效率跟这个缩短燃烧脂肪的时间。我们常讲说要运动30分钟以后才会燃烧脂肪，对不对？那可是有没有办法让一个人运动呢提早燃烧脂肪？其实现在医学研究发现是有可能的。怎么可能呢？就是要增加肾上腺素的分泌比如来说我们在这个运动的时候呢我们来一点竞赛，那这样的话呢就会有更紧张的这个刺激，那么紧张的刺激就会帮助脂肪细胞的分解，这是第一个这个重点大家注意。第二个重点就是说我们希望在运动的时候能够增加脂肪燃烧，这个时候呢如果我们空腹的去运动，其实燃烧脂肪效果是更好的。可是这位杨先生他有提到说他可能因为空腹运动的话头会有点晕，那有些人的确会有这样子的血糖降得太低会导致有点好像快昏倒的感觉，那我就会建议说其实如果真的会这样的话呢，你可以在运动前不要完全的空腹，你可以喝一点无糖豆浆或者吃一点那个我们讲蛋白质的东西，只要没有含糖分我们的升糖激素就会分泌，升糖激素一旦分泌它就能协同肾上腺素一起作用，这样的话对于燃烧脂肪就会有更好的效果了。节目时间到了，非常谢谢邱正宏医师的说明。那再次提醒观众朋友，除了我们这个瘦身 EasyGo 以外，另外邱正宏医师还为我们开辟了另外一个节目，是美丽密码，举凡关于这个医美、美体、美颜、美肤等等又健康又美丽又专业的知识呢，都可以在节目当中得到第一手的资料。也欢迎观众朋友还有网友们踊跃的来提供您的问题，我们让邱医师在节目当中为大家来解答。再次谢谢邱正宏医师，谢谢您，谢谢。